一招教你把民谣吉他变成古典吉他，只用2根皮筋我们就可以做到。我们知道民谣吉他因为是钢丝弦，它的声音比较清脆，那古典吉他用的是尼龙弦，声音比较柔和。方法很简单，我们先用2根皮筋把它绑起来，然后用这个皮筋把它从琴弦中间穿过去，要从6根琴弦这么交替穿过去，让这个皮筋把6根琴弦全部都接触到。然后把多余的2个头挂在固弦锥上，大概就是这么个意思，确保皮筋跟每根琴弦都接触到。然后我们可以通过皮筋跟琴弦接触的点可以前后去推。你要想柔和一点呢，你就把皮筋往前推一点，这样的声音就比较柔和。那你要想让声音变得稍微清脆一点，你可以把皮筋往后移一点，它就是这个效果。是吧？古典吉他的音色就出来了。觉得好玩的同学记得给我点一个红心支持一下，关注我，持续分享更多的弹吉他小技巧。